好，那个我们今天开始上课哈。这个上一次呢，我们介绍 controller， 就是这个，就是 single cycle 的 controller 怎么设计 ，data paths controller。那我们还有一个地方还没有把它加进去，就是 jump 这个 instruction 我们要怎么 implement？ 那 jump 呢，它是它的 instruction format 是长这样子啊，是后面的26个 bit 是我们的 address， 对不对？然后前面这个六个笔也是一样，是我们的 OP code， 然后剩下全部都是来描述它的地址。这题我们也有考试，考到这题，对不对？好，那他怎么跳呢？他说我们要用把这个后面这个做两个 bit 的 shift， 因为它是 word address， 好，所以要做两个 shift 之后呢，然后再把现在的 PC program counter 里面的前四个 bit 把它拿来用就可以了。好，就是要跳去的地址。那这个。好，这个 instruction 我们要怎么样把它加到我们的 data path 里面？好，我们来看一下。好，在这里啊，就是说 OP code 把它 decode 出来之后呢， OP code decode 出来，假如这是一个 jump 的 instruction 呢，它就会也就是在这个 path 上我们要有再加一些东西。这个 path 上是什么东西呢？我们先前的话是 PC 等于 PC 加4，在这里做这个动作，在这边做这个动作。然后之后呢，就第一个 marks 来选择什么呢？如果它是个 branch equal 的 instruction， 我们在这边已经算好了 branch equal 的 instruction。假如呢这边出来是一个 branch equal， 然后它又等于的话呢，那我就会跳，我就选择一；否则的话呢，我就选择零。好，选出来呢，这个是另外一个 marks。如果它是 jump 的 instruction， 现在假如它是 jump 的 instruction， 它这边就会发出一个 control signal 去 jump 的 instruction， 它就选择一这个部分。那一是什么东西呢？好。一就是好，就是这条 path， 那这条是怎么算什么东西？就是刚刚我们讲过的 data path 部分，你要把后面的那个做 shift 两个 bit， 然后再跟前四个 bit PC 的前四个 concatenate， 这个就是你要 jump 去的 target， 这样了解吗？所以你第一个 marks 是选择是 PC 加四，就 sequential 的执行，或者是 branch equal， 好，这是第一个 marks 啊。完毕之后，选完了之后，如果这个又是一个 branch instruction， 那就不选这个原来的，是要选这个新算出来的 branch 的 target address， 好，所以这就是新的 data path。那所 data path 再加这个地方要加一个你跳去的 target address， 还有一个就是你 control signal 分出来之后呢，如果是一个 branch 的jump 的 instruction 呢，你就要选择一，就要跳，又用这个 address， 好，这就是 jump 的 instruction 啊。好，所以三种 type 的 instruction。就是R type 的 immediate I type 还有 J type 全部都介绍完毕了，好，那所以 data path control 都介绍完毕。好，那我们看一下这 worst case 的 delay 是怎么样状况。其实我们说这就是一个 low， 这个 instruction 要最多的时间，它需要花哪些时间呢？我们看这个图啊，我们需要这个 clock to queue 的时间，然后在 instruction memory access 的时间，Register file access 时间，然后 ALU delay 的时间，最主要是有一个 data memory access 的时间，然后还有 register 要写回去的时间，然后再来 clock skew。好，那这就是我们要 single cycle， 因为我们知道说 cycle 的长度是固定，你一定要看哪个 instruction 最长，我就要把我的 clock period 设成那样子。好，所以这个就是 single cycle 的最长的那个 instruction。所以我们如果用 single cycle 去执行它的话，我的 clock period 就要设这么长。好，那其实别的 instruction 也许不需要用到这么长的时间，但是你是大家都要一样，在 clock 不能变来变去嘛，在固定的一个长度，所以用最长的那个 path 作为它的 clock period， 所以这是它的问题哈。好，那至少在这个地方呢，我们介绍过，就是一个很简单的 single cycle 的 implementation。那 CPI 是什么东西 ？CPI 是什么 ？clock per instruction 是不是？那 clock per instruction， 因为每个 instruction 都是多少 cycle 都是多少一，刚刚解释 single cycle 就是一个 instruction 就一个 cycle， 而且这 clock period 很长，对不对？所以它的 CPI 就是一，不管你执行多少都是 CPI 是一，好 clock period， 但是 clock period 很长啊。当然这样的一个 implementation 它不 efficient， 它没有效率。我们大家看看下个 implementation 怎样，但是这个的 data path 还有它的 control 都是可以用到的。待会下面我们要介绍的 pipeline， 其实我们现在的 process 都是用 pipeline 的 implementation， 可是 pipeline 就是从这个，如果你会 single cycle 的 implementation， 它的 data path 长什么样，它 control 长什么样，待会 pipeline 全部都可以用到。好，所以这个地方也要了解啊，这就是 single， 虽然我们真正的 implementation 不会用这个 single cycle 的 implementation， 但是它的 data path control 都会
待会会用到 pipeline 啊。那我们现在说这 MIPS 呢，它的设计呢，好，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说，慢慢刚刚在前面我们介绍过它的 controller 的设计 ，controller OP code 是 fix 的固定的位置，所以我们的 decode 很简单，反正只要每次都拿前六个 B 拿出来做 decode。假如不是这样的话，那会怎样？你假如不知道在哪里，是前六个 B 呢，还是八个 B， 还是不是就把 controller 变很复杂？那你学过这 controller 设计之后，你就可以体会到说 ，MIPS 呢，它的这个设计呢，可以让这个 controller 设计简单，它的 instruction form 长得一样，然后 source register 尽量的在同一个地方。譬如我们前面的 RS， 对不对？永远是第一个 register，RS 的位置就是第一个 register， 去拿第一个 register， 拿第一个 source， 从 register file 拿第一个 source。那第二个 source 呢，可能是 RT 啊，可能是。Side extension， 那所以你就要 mark 在那边。所以说你越相同的 format， 其实你就越需要扫这些 control signal。它的 immediate 永远在同一个地方。immediate 也许是做 side extension， 也许是做 PC 的 relative 的 address 去计算，或者是做 immediate data 的计算，那它都一定在同一个位置啊。他说这个 MIPS 上完这个 controller 的设计之后 ，data path 你就可以知道说我的 instruction format 是越简单，它其实越容易做这个合成。好，好。那这就是这个章节，我们接下来，好 ，pipeline 是很重要的一个方法哈，它是在我们现在 high performance 的 process 里面呢，一定会用到这个技巧。那它也是 based 我们前面的 single cycle 的 data path 跟 control 啊，来设计出来 pipeline 的 structure 啊。那我们就看这个 pipeline 要怎么来设计啊。首先，我们先一个，我们今天这个整个 pipeline 有哪些东西要介绍给大家了哈。一开始我们会有一个简单的 overview， 就要看看什么叫做 pipeline。再来看看呢 ，data path pipeline 要怎么设计 ，control 的 pipeline 要怎么设计？其实这两个呢，如果你前面的 single cycle 已经学会的话，其实很简单，它 data path 跟它 control 都很简单就可以了解啊、哦。那比较难的部分是在哪里呢？是在 data hazard 跟 data hazard 跟 control hazard 的部分。也就是说 ，pipeline 呢是假设我们 sequential 执行是指假设前面的 instruction 执行完，我再执行后面的 instruction。可是，在 pipeline 的 structure 里面呢，其实你前面 instruction 可能还没有执行完毕，可能还没有执行完毕，你就已经进去了，你的去开始执行了啊、哦。那所以有那个 dependency 的关系，就有两种 hazard 产生，一种叫 data hazard， 一种叫 control hazard。这个是难的地方，好，所以这边是难的地方，好，所以注意听讲。前面这个地方很比较简单，很容易了解，好，注意听讲就了解。那这后面是比较难的地方，好，但是你注意听讲也是很可以了解。再过来就 exception， 就是说我们发生 interrupt 的时候，那相当于也一种 hazard， 因为我本来的指令是一个一个这样一个一个这样过去哈，在我的 pipeline 里面执行。那 exception 就是发生特别 abnormal 的事情的时候，那你要跳出你正常的执行程序，所以这也是一种 hazard 哈。那最后呢，我会介绍一下现在其他的 high performance 的这个 computer architecture 有哪些，譬如 superscalar 这些 dynamic pipelining 好的。这些东西，所以我们接下来就看这个 overview 哈，这个 pipeline 到底是怎么样一个东西。好，我们就用洗衣这件事情来做一个打一个比喻啊。我们有四个人，对不对？好 ，M、Brian、Casey、Dave 叫 A、B、C、D， 分别叫做这四个人哈。好，他们要去洗衣服。那洗衣服我们要经过哪些程序？我们会经过洗衣机洗衣服，好，然后烘干，然后再来我们要把衣服折起来，好。假如现在你们在宿舍，可能也是有一个洗衣房，哈，可能就是有一个洗衣机在那边，有一个烘干机，有一个桌子在那里，好，让你们去做这三个动作，哈。那假如现在呢，好，我知道说洗衣服呢是要30分钟，好，那这烘干是40分钟，叠衣服要20分钟，好，那现在我们看看这个洗衣这个状态，这四个人要去洗衣服，大概会发生什么样的状况，哈。那第一种状况呢，哈，就是 A 进去的时候 ，M 进去的时候，他就把门关起来了。好，不让别人进去。好，他一定要洗衣服、烘干衣、折完衣服。嘿，他做完了以后，他把门打开，让第二个人进去。好，那第二个人 B 进去呢？看那第一个，你把门锁起来，我也把门锁起来。好，所以第二个人进去之后，他也是把门锁起来，他也把洗衣服、烘干机、折衣服做完，他才把门打开，他才出来。好，所以 C 进去，再 D 进去。那这个状况呢，就相当于一个 sequential 的 lounge。你把你全部的事情做完以后，你才让第二个人进去啊。那在这样的状况呢，我们要花多少时间呢？我们需要花6个小时，好，因为30、40、20加起来一个人就要花1.5个小时嘛，好，那加起来乘以4就要花这么多时间。那你觉得这样好不好？
自不自私哈，很自私，对不对？好，你为什么把门打开，对不对？好，你们打开，当你在做什么东西的时候，当你在做，你现在 A 是在做烘干机的时候，你洗衣机有没有在用？没有啊，那你就让别人进来啊。好，那你在做叠衣服的时候，那你烘干机跟洗衣机都没在用，你就让两个人进来用啊。好，那这个就是其实就是一个 pipeline 的概念。好 ，pipeline 概念。那如果我们学会 pipeline， 我们要怎么样去做这件事情呢？我们就变成这样一个 structure。好，就是在 A 他做完这个洗衣机之后，他做洗衣机、烘干机、折衣服，在第一个 clock cycle 他一个人在做。当第二个时间的时候，他因为在做洗衣机了，对不对？哦，他在做烘干了，那他洗衣机已经空出来了，那第二个 B 就可以进去了。那当 A 是在做折衣服的时候，他这个洗衣机跟烘干机都没有在用了，他就让 B 做洗衣服，然后再用 C， 让 B 做烘干机，然后 C 让洗衣服。好，那这个就是一个 pipeline 的概念，就是说我 resource 用完，我就把 release 掉，就给下面一个人用，别人就可以继续用下去。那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呢，我需要多少时间？我只要3.5个小时，好就够了，就可以把全部的衣服洗完。好，这基本上就是一个 pipeline 的概念。好，那 pipeline 的这个刚看到这简单的 pipeline 的这个一个概念，那在这个里面我们学到什么东西呢？好，第一个，这个 latency 有没有改变？ latency 有没有改变？来找一个同学来问。王子豪，王子豪有来来。Latency 是什么？就 response time， 你把东西丢进去之后，你可以拿到衣服的时间会因为你的 pipeline 而改变吗？不会，对不对？你还是要洗衣、烘干、折衣服，对不对？不会因为你做 pipeline 就加快，所以你的 latency 也是你的 response time 不会改变。但什么加快了呢？王子豪，阵地时间啊，全部的时间，对，单位时间你可以完成的工作增加了，对不对？那这个我们叫什么？好，用个术语来讲一下吧，哈。叫什么？叫什么？啊，这个叫什么？这个，对 ，throughput 增加，就单位时间我完成的工作是增加了 ，throughput 增加。虽然我的 latency 没增加，但是我单位时间完成的工作是增加 ，throughput 增加。好，再来，好说 pipeline 被这个最慢的那个 stage 所限制住，这什么意思呢？好，譬如现在你是 B 对不对？你就去洗衣服，那洗衣服需要多少时间？只要30分钟，那烘干机是多少时间？40分，对不对？那你洗完了，你可不可以说，啊，你不要烘了啦，我现在要烘了。他明明就要40分钟，那你跟他讲说，你不要烘了，让我来烘，可以这样吗？不行，对不对？所以还是要等他烘完，你才能够去烘干机的。虽然我是30分钟就结束，我虽然洗衣服30分钟就结束，但是下面一个 stage 要花40分钟，我还是要等他完成以后，我才能去做烘干机的动作。好，所以这个意思就是说。不管你的每个 stage 是多少呢，我一定是被最慢的那个 stage 所限制住，也就是说每个 stage 我都一定要40分钟。虽然是这个我已经都洗完了，但是我还是要等到你完成之后，我才可以用你的 resource。好，所以这个 pipeline rate 就被最慢的那个 stage 所限制住。好，再来，他说其实我们是在同一个时间使用 multiple 的 resource， 对不对？好，看看在同一个时间里面，哎，我用到。洗衣机、烘干机、折衣服的桌子，所以在同一个时间，我是用到不同的 resource， 大家在 share 这个 resource， 但是 resource 呢是每一个人一个人用一个的，好，不能够大家抢着用，好，那这是达到这个概念。那它可以达到多少的 speed up 呢？好，基本上来讲，你现在的 speed up potential speed up 就是说，你因为你本来刚才是在任何一个时间只做一件事情，好，那你经过 pipeline 之后，你任何一个时间做几件事情？一个时间是做几件事情，像这个 stage 是3个 pipeline， 你说做几件事情？江心玉，江心玉有没有来？来，好。现在我们同一个时间做几件事情？本来我们是在任何一个时间只做一件事情，那现在一个时间你可以做几件事情？3件事，对不对？那3件事是什么？就是 pipeline 的 stage 嘛，你切成3个 stage， 所以一个同一个时间是3个 stage 通通在做。那也就是说 potentially 你可以有 pipeline stage 的 speed up， 应该是3倍的加快速度嘛，3倍的加快速度。所以他说我们的 potential 的 speed up 就是 number of pipeline stage， 好，但是并没有办法达到那么多。为什么没有办法达到那么多？为什么没办法达到那么多？来，阮逸婷，
来，蓝逸婷，来，为什么不能达到那么多？好，一个是受限于什么？最长的那个，我不能够说把它切成平均，因为我的 loading 不一样，有的30、40、20，对不对？可是我就会被受限于40的那个地方受限，所以被那个地方受限。第一个，那再开始呢？还有一个什么地方？一个那个比较轻微的地方，就是说我一开始进来的时候，一开始 initial 的时候，我虽然有三个 resource， 可是我只用到一个，好，只用到一个。这时候虽然我只用到洗衣机，可烘干机跟这个折衣服的我没办法用到。还有你结束的时候也是一样，到最后一个人他用到这个折衣服的时候，其实烘干跟洗衣机是没有用到的。好，这就是他的有一些稍微会 reduce the speed up， 就是说 unbalanced loading， 好 unbalanced loading， 以及刚开始的 fill 跟 drain 的 pipeline 的时候会 reduce the speed up。好，更难的是什么东西？更麻烦的是什么？是 dependency。好，它会因为 dependency 的关系而停住。好，那我们待会介绍是先不要管它 dependency， 最后我们再解决 dependency 关系。那也就是说，在这个例子当然是没有 dependency 的关系，所以它可以很快的像 flow 在这个 pipeline 里面走。好，那我们就看一下，如果是我们的 processor 的 design 会变成什么样子来 processor。原来呢是一个 single cycle， 好 ，single cycle， 一个 cycle 要把所有的事情做完，一个 cycle 随便做完，所以 load store 我们都是要完整的把它做完。可是我们想想看，在 load 里面，它其实是不是可以分为好多个动作啊 ？load 的时候不是要去 instruction fetch 吗？好，然后再 instruction decode 啊，然后再 register access、ALE 的 execution 啊，好这些东西哈 ，memory access。我如果把它分成一个小的 stage， 把它切成一块一块，一个 cycle 做一件事情，一个 cycle 做一件事，一件 cycle 做一件事，把我大 cycle 切一切的话，那我就可以用 pipeline 来执行了。也就是说，我在register fetch 的时候，我把它切成 instruction fetch、register access、execution、memory access、write back， 把它切成五个 stage。当我第一个 stage 做完之后，我就把它的 resource 就给下一个人做了。好，所以当我在做 register access， 我的这个。Instruction memory 就可以给下个 instruction 做，哎，这样也可以形成一个 pipeline 的一个结构，好，这就是我们把 single cycle 可以把它切成，好，一个很长的 cycle 把它切成很多个 stage， 每一个 stage 弄一个比较短的 cycle， 那我们就可以用 pipeline 来执行它。好，它的 performance 会得到什么样的 gain 呢？啊，如果你一个 single cycle 的话呢，你一个是要800个 picosecond， 你要做完才能做，做完才能做，做完才能做。那如果 pipeline 的话，因为它有 stage 的关系，所以假如最慢的那个 stage 是200个 picosecond 的话，那我们就把它切成200个 picosecond 一个 stage。好，那在这两个有什么不一样？在这个 structure 上面，你要多少个 cycle 以后你才会有一个结果？每多少个 picosecond 你才会有一个结果出来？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在这边等，好，我在这个 output 的地方等，好，要多久以后你才会一个结果出来？在这个最后一站等，说什么多久才会有一个结果出来？结果就算完了，要多久？800个 picosecond， 是不是？每800个 picosecond 才有一个结果出来，800 picosecond 才有一个结果出来。第一种是这样，因为我 cycle 长度是800。那第二个呢？我如果设成 pipeline 的，好，那我重叠的做，那 clock cycle 是200，那我每多少就可以有一个结果出来？对，200个 picosecond 就会结果出来，也就是说单位时间你会增加它的这个完成工作的速度。刚才是每800个 picosecond 才有一个工作完成，那现在是每200个 picosecond 就一个工作完成，这样了解意思吗？哈，所以这两个就是 pipeline performance 的这个 improvement。哈，那刚刚讲过说为什么可以 pipeline， 就是因为它把 resource 都在那里啊，哈，这个 instruction register 啊，哈。这些 register 啊 ，ALU 啊 ，memory 啊，都在那里啊，哈。那我们只是在不同的，在同一个时间呢，我们用不同的 instruction 去 share， 好，这些分就是共享这些 resource， 我就可以得到 pipeline 的结果，好。好，那刚才就是一个简介，大家对于 pipeline 的这个概念有没有一个初步的了解？来，陈耀轩，了不了解？好，这 pipeline 基本的架构。当然，我们如果做的 process， 我们要加一些东西 ，data pass 要做一些东西 ，control 要做一些东西，还待会会讲基本的概念，知道吗？好，那 pipeline 会 improve 什么东西？它会增加你的那个 latency 吗？会把 latency 变好吗？
啊 ？Latency 就是说你一个东西丢进去，然后完成的时间这样。啊？会？对，对一个 single job 呢，丢进去完成，对 single 不会完成，但它会增加什么？对单位时间的工作量 throughput 好，一定要记住，这是拍不来四次哦，基本的概念哈。然后它的 latency 它没办法改变，但它没办法把它变好，但它会 improve 它的 throughput 哈。好，那这就是我们的这个pipeline 的基本的概念啊。好，那大家看 pipeline data path 要怎么做？好，我们先看一下基本的概念，大家 pipeline 要怎么做？他说这个 pipeline 呢，我们是不是？因为想想看，我们的 single cycle 的这个 data pass， 它在它这个做完这个整个 stage 做完的时候，它是不是一个 stage 在做一件事情，一个 stage 在做一件事情？我们可不可以用这个 single cycle data pass 来做我们 pipeline 的这个基本的结构？哈，谁的电话响？啊？好 ，OK， 好，好，再来 single cycle 的那个 control 可不可以用？好，所以这两个我们来看看到底可不可以用。再来好，如果这两个可以用的话，要加些什么东西才可以用？因为一定要做一些改变，因为 single 它刚才是 single cycle， 从头到尾是只有一个 cycle， 好，那我们如果要用它的 single cycle 的 data path， 我们要怎么做改变？那 control 要怎么去改变？好，那我们刚刚讲过，我们要把 data path 分成一阶一阶嘛，因为我们要把工作分成五个工作小工作，因为如果你不把它分成五个，我怎么知道说这个完成那个完哦，可以下一个可以进来？好，就像你洗衣机、烘干机，你要把它这 stage 分得很清楚，每个 stage 做什么，做完了没？哈，要很清楚的区隔开，做完了你才东西才可以把 release 给别人用。如果你也搞不清楚是做完没做完，那你把东西给别人做，那你的衣服不是跟别人混在一起了吗？好，所以一定要把它分得很清楚。所以我们分成五个 stage 啊，分成 instruction fetch 哈 ，instruction decode 好，这都要记起来的哦。instruction fetch、instruction decode、decode 包含 register。File access 好 ，instruction fetch、instruction decode， 然后 execution 还记得是在我们的 ALU 的部分 ，ALU 部分是算什么呢？是算如果是 R type 就把它的两个 operand 做相加、相减等等哈。那如果是 branch equal， 这边也是算它是不是有相等哈。如果是 memory access， 它做什么动作？乘以则来，如果是在 access 的话 ，memory access 它是在做什么东西？这 ALU 会做什么动作？instruction fetch、register access， 然后 ALU 的 computation。如果这是一个 low store 的 instruction 的话，那这时候的 ALU 是在做什么动作？做什么？不知道。蓝伟伦有没有来？好。林彦纯。李彦纯有没有来？我现在专门点那个上次第一次没到，给你再一次机会。如果还是没来没的话，就没办法哦。好，林晨毅，没有。好，卢玉琴是不是？好，卢玉珍，嗨，好，来，卢玉珍来。就是如果我第三个 stage 好，我做 ALU 的 computation， 那如果是一个 low store 的 machine instruction 的话，那这时候 ALU 是算什么东西？对，是要去 low store 的 memory 的 address， 我这时候是要算它的哈 address 哈，所以要知道你每个 stage 在做什么东西，所以它是 address 的 calculation， 要不然就做 execution， 就是 R type 的 execution， 要不然就做 address 的 calculation 哈。那如果是 low store， 你就开始去 memory 的 access 完毕之后就做 write back。好，所以五个 stage 一定要记起来。好，那我们这个五个 stage 分完了之后呢，我就要把每一个的 resource 跟 stage 连接在一起，因为 resource 是 shared， 对不对？而且 resource 在每一个 stage 只有它可以用，别人不可以用，不能两个人 instruct 同时要去抢，所以我要分得很清楚。好，每一个 resource 在每一个 stage 是有谁？好，哪些东西要负责哪些东西？然后呢，我们要保证的 flow 呢？不 conflict 哈，就是也就是从头到尾，当我的 instruction 往下在每一个 stage 走的时候，我不会去跟别人抢 resource， 因为在任何一个时间，每个 resource 只能被一个 instruction 用到。
好，如果同时两个隐私就不对啦。好，我们再把这个就 resolve 这些 conflict 哈，然后再来就是要做它的 control 的每个 stage 的 assert 它的 control signal 哈。好，我们就看一下。好，那既然我们刚刚已经把这些签为五个 stage， 我们再仔细看一下它到底做些哪些动作。好，第一个 stage 叫 instruction fetch， 好 ，fetch 做什么动作呢？就是要 instruction memory 去把 PC counter 里面 program counter 里面的地址，好，告诉他说我 memory 是拿什么东西，拿出来放到哪里？放到 instruction register 里面。在前面的时候呢，我们就直接没有一个 register 放它，就直接就把它这个给每一个 pipe， 因为它只有 single cycle。那这时候呢，因为你这读出来之后要一直被用，要被很多个 cycle 用，所以你要放在 instruction register 里面，然后再做 PC 加 PC 加4，这是第一个 stage 做的动作。好，那再来 instruction decode， decode 当然就 controller 在做 decoding 啊，好，然后再来做 register file 的 access， 好，同时呢也会算我的这个跳，如果我是 branch equal， 我跳去哪里，我在这边也是把它 target 算出来，好。然后再过来第三个 stage execution， 如果 R type 的呢，我就做加减了，哈。那如果是 low store， 我就算地址了，好。如果是 branch equal 的话，就算它两个有没有一样，好。如果是 jump 的话，我就算 target address， 好。那第四个 stage 的 memory access， 那当然因为 R type 没有，就不做这个动作啦，好。那如果是 low store 有这个动作，我就 access memory。然后第五个 stage 才把 data load 回来，如果 store 的话，第四个 stage 就结束了。可是 load 的话，是因为要把 data 再写回去 register file， 好，所以要五个 stage。那 R type 在第四个 stage 其实就可以把它写回去 register file， 因为已经读这个算完了，就把它写回去。好，那这就是我们这个在执行，把它分成五个 stage， 然后每个 stage 要做的事情。好，所以我们用 single cycle 的 data pass， 哈，我们用 single cycle， 但是我们把它分成了这个五个 stage。好，接下来很重要哈。那我现在把它切成这五，根据刚才把它切成五个 stage， 这个是 instruction fetch， 这是 instruction decode， 因为 instruction 读出来这边有一个 controller 的 decoder， 然后这边是 access register access 把东西读出来，那这边就是 ALU 的 computation， 这是 memory 的这个 access， 然后这边就是 write back。好，那这样就 OK 了吗？把它分成五个 stage， 是不是就 OK 了嘞？就可以开始我们的 pipeline 做这个动作了吗？可以吗？王舒婷，来，那怎么办？对，很好，就是说我现在呢不能够就这样切切就结束了，切切结束的话，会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现在什么叫切切切，我只要自己心里明白说这叫做切好了，这个 stage 算完到这个 stage， 这个 stage 算完，那但是你心里想好它那个 signal 会按照你的心里想好的去跑吗？不会，它 signal 有的快有的慢，如果你是一个 clock cycle 的 single clock cycle， 它是有的是跑得很快跑到这边，有的还在这边，如果是这是一个 clock cycle 的话，但是我希望把它约制在说这个地方是一个 clock cycle， 这个地方是一个 clock cycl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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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每个 stage 就是一个 clock cycle， 做完它你就把它做完了 complete， 把东西存起来，再开始下一个 stage， 做完了再存到这个存起来，然后再下一个开始，所以我要把它每一个 stage 切得很干净，你才可以有 step 的观念， clock 观念就是第一个 step 做完，再做第二个 step， 再做第三个。如果你不这样做的话，你自己心里明白，有的跑得快，有的慢，不知道。你只有在什么时候可以同步？如果 single cycle， 你就在最后的时候做完的时候才可以同步，因为做完的时候，最后一个 single cycle 在做完的时候才知道说它做完了，那这样不行，对不对？不能切成，就是会乱掉，这 signal 会乱掉。所以呢，我们要做什么动作？我们要在这 split 的这个每一个的地方要加一个 register， 好，加个 pipeline 的 register。这 pipeline register 就是把你每一个 stage 做完的东西呢，就存在这个 register 里面，好，就是把每一个 stage 做完就存在 register 里面，每一个做完就存在 register 里面。那这个几个 register， 它是 clock， 有一个 clock 在那边控制它，也就是要跟 clock 同步。当 clock 多下去，它就做完了，就把东西写到 register 这个 pipeline register。哦，等到下一个 call 来，他又开始做运算，才可以把 stage 切得很干净。这样了解吗？这样有没有了解？来，吕博宏，
李伯宏，了解吗？好，这个 pipeline stage 是在 data path 要加的东西，就是我们每个 stage 把它切完之后呢，一定要加一个 pipeline register。这样子的话呢，我的每个 stage 做完，它就会一个很 complete 的结束，说我把东西存到 pipeline register。好，也就是什么意思？我把我的 resource， 对不对？我的 interface 可以给下个 interface 用了，因为我已经存资料已经存好了嘛，已经存在里面了。好，那这个资料存好就给下一个 stage 用，譬如说这边 instruction 这个这边这个、做完以后呢，把东西存在这边，那这边就 release 出来，那这边 data 已经都在这里了，所以下个 clock cycle 来了，就是从这边 data 就给它，就可以在这边在这个 stage 用。好，那这个 stage 做完之后，就把结果存在这里，好，那这个就 release 出来，好，就可以给下一个 clock 下个 instruction 用。那这个你说就用你的 data 的 input 在哪？就在这里，就在这里，就是 pipeline register。好，这样，李伯宏啊，来，简家宏，简家宏，来，了解吗？啊，那所以这 clock period 比原来的长还短？啊？短。原来是 single cycle 是这么长，对不对？那你现在切成一段一段一段了，对不对？切成一段，所以你的 clock period 变成什么？变短了，哈，变成一个 stage， 哈，就成一个 stage， clock period 变短， clock cycle 变就快，哈。这 register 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些 instruction， 哈， load instruction， 哈， load 做什么动作呢？哈， instruction fetch 的 instruction 是吧？ instruction memory， instruction decode， 哈， instruction decode。把 register decode 同时做，同时把的 op code 的地方去做 decoding，op code 做 decoding， 但是这时候因为 rs rt rd 都在那里嘛，就可以直接赶快同时你在 decode 的时候 ，op code 在 decode 的时候，你就用 rs rt rd 去 access register file， 那 access 出来是不是一定会用到嘞？会一定用到吗？来问一个同学，徐凯翔，来。徐凯翔，就是我现在 instruction 读出来，对不对？我有 op code， 我有 decode。那这时候你知道是 instruction type 吗？不知道。但是你的 rs、rt、rd 在不在那里？在，你就去怎么样？去 access register file。但 rs、rt、rd 一定会用到吗？对，不一定会用到哦。好，但是为了我节省时间，我 rs、rt、rd 我也不知道是什么 instruction， 我并不知道是什么 instruction。但是呢，我 RS 在那个 field 在那边 ，RT 也在那边 ，RD 也在那边，我就把它先就拿读出来再说了，先读出来，读出来后，等到你 OP code decode 完毕，你就知道哦，这是什么 instruction， 你就知道我要用什么。哦 ，RT RD 不用就不要不理它了。好，上 extension 你也只要照样做上 extension 啊。好，这后面16个 bit 照样做上 extension， 通通都要一起做。做完之后，最后 OP code decode 出来之后，我就知道我的 control 是一个你要怎么设，我就选择我要的 data 就可以了。好，基本概念就是这样。好，所以 instruction decode 的时候，你同时要做 decoding， 同时要做 register fetch 跟 instruction decode。好，再过来就是这个 memory 做 execution， 是做 the operand 的 execution， 或者是做 memory address 的 computation。再来就是 memory access， 再来 write back。好，那这是 load 的 instruction， 所以第三个 state 当然就做 memory address 的 calculation。哈，好，假如我们现在看哈 pipeline 的 load 哈。它用到哪些 resource 呢？好，在第一个 stage 用到 instruction memory， 好 instruction fetch。第二个 stage 呢是要 access register file 跟 decoder。那 decoder 当然 op code 读出来就直接丢到 decoder 去 decode。好，那 register file 是用到什么东西？ read port， 因为你现在只要 read rs rt 读出来，所以用到 read port。好，那再来就是 alu， 你要做 execution， 做 alu execution， 然后之后你要去 access。这个 memory， 所以你要 data memory 的 access。最后呢 ，write back， 你要写回去 register file， 所以你要用到 write port。好，这就是 load 的这个 instruction， 它有五个 stage， 它所需要用到的这些 function unit。好，好，我们看一下这个 load 这个动画，看它怎么跑哈。第一个，先 instruction fetch 去做这个 PC 加4，东西读出来，放在这里。放在 pipeline register， 放在 pipeline instruction 全在这边哦，好，因为 instruction 不能掉哦，因为下一个 clock cycle 下一个 instruction 来了，好，所以这个 instruction 我是读到，我就放在 pipeline register， 然后再下一个做好，再做 decoding，
那这时候看这个黄色的意思是什么意思？说这是 read 的意思，刚才那个的意思是 write 的意思。如果你是在左边的话，就是去 write register pipeline register 哈，就左边有颜色的话就是 write 的意思啊，然后右边有颜色的意思就是 read 的意思，去读它读出来哈。现在你就去读，好，读出来，把根据这个，我现在 instruction 是在这个 pipeline register 里面，根据我现在的 instruction， 我就把这个 register 读出来，东西就写回去我的 pipeline register 啊。所以我 RS、RT、RD 全读了，然后这个 sign extension 也做，通通要把它存起来。好，在 clock cycle 结束就把它存起来。好，那再之后呢？好，再到下一个 stage， 我就把刚刚读出来的东西呢，把它运算一下 ，address 算一下。好，算出来，把东西存在 pipeline。clock cycle 结束时就把它放在 register file 里面，pipeline register 里面。然后第四个 stage 就 access memory。好，然后第五个 stage 呢？好，就 write back。好，那现在有一个问题咯，你现在 instruction 呢是刚刚这样一直跑到这边来了，对不对？跑到这边来，我要写回去，写到哪里？写到 RT 去，写到 RT 去。那这时候新的 instruction 不是也过来了吗？它这边也应该有一个 RT 啊，那到底用谁呢？好，有没有看到的问题所在？问题在哪里？问题在哪里？知道吗？我们现在这个 instruction 是在到第五个 stage， 我要写回去 register file。写回去 register file 应该写用哪一个 field 去写回去 ？RT 嘛 ，RT。那可是这时候一个不是有一个新的 instruction 来吗？它也有 RS、RT 呀、啊，到底是用谁？用谁？你觉得应该用谁？用之前那个。用之前那个对不对？可是这时候它也出来，那怎么办呢？要想办法对不对？选择一下。哎、欸，对，选择一下。待会儿我们再介绍，就是用 control 怎么样去把这个东西。其实我要的是。在这第五个 stage 的 RT， 但是你这边也有东西，也有 RT 出来啊。那我要怎么样才避免说选到对的东西？好，在后面要介绍，这就是 dependency 的关系产生的，这是后面 hazard 产生会麻烦的地方就在这里。好，好，我们现在先不讲，我们知道说，假如只有一个单独一个 instruction 的话，我的路径就是这样走。好，这有一个问题在这边就是了啊。好，那再来就是 R type， 我们是说 instruction fetch。然后这个前面都一样 ，register access， 然后重做 decoding， 然后 execution write back， 好，这也没问题。再来，好，好，假如现在呢，我是刚才我们已经有 load instruction 跟 R type instruction 啊，最前面的时候，假如我全部都是 load 的话，其实是没什么问题的啊。但是假如我现在是 R type 的跟 load 的这样 pipeline， 你 pipeline 你可以规定谁跟谁 pipeline 吗？load 也可能 load 的 R load 这样，是不是你不知道要怎么样做？可能你的混合是各式各样的混合嘛。那假如现在你如果全部都是 R type 的话，就这样 pipeline 走完就没问题。可是假如我们现在是 R type 跟 load 混合在一起的话，会发生什么问题？好，我们现在看这是 R type， 好，这个是第一个是这个 R type 在这里啊，然后这个 load 在这里，有加在它前面有一个这个。load instruction， 好，那现在 R type 因为只有四个 stage， 这就四个，我们看这两个 instruction 就好，这两个 instruction 会发生什么事情 ？load 是五个 stage， 它到第五个 stage 的时候才要去写 register file， 那 R type 它只有四个 stage， 它的第几个 stage 是会去写 register file， 它的第四个 stage。那这个你虽然比我早一步，对不对？你 low 你是比我先一个 clock cycle 下去。可当我到第五个 stage 的时候，是 R type 的第四个 stage， 所以两个人会怎样？会打架，两个人都要去做 register file， 去做这个事情，那怎么办？这样了解问题吗？好，那我们用洗衣机的这样来讲好了。在洗衣机的时候，假如说，好，你前面的那个同学他是做这个洗衣机。烘干机，然后折衣服，对不对？那你呢？这衣服已经手洗好了，手已经洗好了。你现在要做东西，只是要去做什么？只要做烘干的动作。那你不经过第一个 stage， 我不经过洗衣 stage， 你就直接要去烘干，这样可以吗？不就是冲突到了？虽然你是晚一个 clock cycle 进来，对不对？就是说你是他十点的时候他进去，他就在洗衣服，然后十一点的时候要烘干。好，那十一点你来的时候呢？你不洗衣服，你就直接去烘干，你不跳，你十一点，理论上你十一点来，你要先去做洗衣服，再烘干，就不会跟他冲到了。
可是你跳过其中一个 stage， 你就直接你要去烘干，这样会不会冲到？就冲到，这个的意思就是这样子，好，这个的意思就是这样啊、哦。这个意思就是说，假如我这漏呢是在第五个 stage 做 right back 的动作，但是我 R type 是在第四个 stage 做 right back 的动作，虽然你 R low 是比我早一个 clock cycle， 理论上是你做我跟在你后面嘛，我跟你做完我再用你的就好了。可是因为我是提前做，所以我就跟你冲到冲突到。那这时候我们要怎么办？这是怎么办？好，这个东西我们就一个 conflict 在那边 resource conflict， 那怎么样解决这个问题呢？好，我们这个叫称之为 structured hazard， 就是说因为我们分配时间不对，导致于我们在 resource 的地方去抢同一个 resource， 叫做 structural hazard。 好，那我们怎么样去解决这 structural hazard？ 也就是不同的 instruction 呢，可是你在同一个时间要去用它，那我们要解决这个 structural hazard， 我们要怎么做？因为我只有一个 write port， 只有一个 instruction 可以做，我要怎么解决它？好，下一节再解答，好，但现在休息一下，好。